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丫丫姐姐。今天呢，要来说一个非常有趣的主题哟，那就是不会飞的鸟类。你知道有哪一些鸟其实是不会飞的吗？除了大家都知道的企鹅之外，还有许多其他有趣的鸟类，例如鸵鸟啊、嘟嘟鸟啊、鸡尾啊，还有石虎火鸡等等哦，让我们一起来认识这些不会飞的鸟类哦。首先来说说的是企鹅，它们呢是一种生活在南极洲的鸟类，它们的身体呢非常的圆润可爱，那身高大约只有60到100公分而已，体重大约是2公斤到40公斤不等。那企鹅的羽毛呢非常的厚实，可以保护它们免受到极寒冷的天气侵袭。那因为呢是生活在南极洲啊，所以企鹅呢它是非常的擅长游泳的哦。它们的鳍状肢啊可以帮助它们在水中迅速的前进，甚至呢还可以跳出水面哦，看起来是非常潇洒的。接下来是鸵鸟，它们呢是生活在非洲啊、澳洲等地区的鸟类。那鸵鸟呢是现今最大的鸟类之一哦，它的身高可以达到2到3公尺这么高，体重也可以达到150公斤以上哦。而且鸵鸟的脚呢非常的强壮，还可以奔跑得很快哦，甚至可以达到呢每小时70公里以上的速度哦。不过呢因为鸵鸟因为它的身体太大了，所以呀没有办法飞行，它只能用脚奔跑或者是跳跃来逃避危险。接下来是嘟嘟鸟，它们是生活在纽西兰的鸟类哦。嘟嘟鸟的身体呢相对是比较小的，大约只有30到40公分而已，那体重大约是1到4公斤左右。嘟嘟鸟呢它的翅膀非常非常的短小，没有办法飞行，但是呢它们的脚很长哦，可以让它们在地面上奔跑得非常快。那嘟嘟鸟的外表呢非常有趣，它们的嘴巴呢是长长的，看起来有一点像鹦鹉，而且呢它还会发出啾啾啾啾的声音哦，那是非常可爱的。再来是鸡尾，它是生活在纽西兰的特有种鸟类。鸡尾的身体呢非常的胖，大约有60到80公分长哦，体重可以达到3或到14公斤之间哦，这是非常非常重的体重哦。鸡尾呢因为它没有翅膀，所以呢就没有办法飞行了，也是一样只能用脚来奔跑或者是跳跃。那鸡尾它的脚呢很长而且很粗壮，可以帮助它们在草丛中行走，甚至呢可以在岩石上面攀爬哦。鸡尾的脸上呢有一条长长的鼻子，非常有趣哦，让人看了会忍不住想要笑它。接下来是石火鸡，它们是生活在北美洲的鸟类。接下来呢是石火鸡，它们呢是生活在澳洲的鸟类。石火鸡的身体呢也算是大的哦，大约有70到120公分长，体重呢可以达5到11公斤之间哦。那虽然石火鸡呢它没有翅膀，但是呢它们的脚是非常的强壮，可以帮助它们呢在地面上奔跑。石火鸡的外表呢是非常漂亮很鲜艳，有丰富的羽毛颜色哦，那它们的头上呢还有一个红色的肉冠，看起来是非常的酷炫。另外呢石火鸡的名字里面呢有一个火鸡，其实是因为呢它们是有一种特殊的叫声，听起来呢就像是咕咕咕咕的火鸡声，非常的有趣。那石火鸡呢它的脾气不好，
最好不要去招惹它哦。这些呢，就是跟大家介绍的不会飞的鸟类，包括纽西兰的鸡尾啊，还有澳洲石火鸡啊。小朋友，你喜欢的鸟是哪一种呢？欢迎留言跟我说哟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呢，认识了这些不会飞的鸟类，有没有觉得非常的有趣呢？请记得分享这个影片给你的家人和朋友们，让大家呢都能学到更多有趣的知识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